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，阿弥陀佛。这由上可见，念佛之人有阿弥陀佛派遣的25位菩萨，于一切时一切处拥护加持。真正法院虽然还没去，弥陀就照顾了。又有大势至菩萨这些人，威德摄受，复为一切诸佛之所护念。故得远离磨难，安稳修持，彰他力故，化险为夷，成为易行道。这几句话说得好真正是易行道或者有人以谈他力为着相，学教的人，学禅的人认为这是着相。念老告诉我们，应知他力了，也是自信。这个解释是真的。为什么？阿弥陀佛从哪来的？是我们自信变现出来的。离开自信，没有一法可得。所以经中讲，自信弥陀，唯心净土。阿弥陀佛是自性变的，极乐世界也是自性变的。自他是一，不是二，自他宛然。从事上看，好像自他是对立的；从自性上看呢，自他是一，不是二。